在农村，只要你会用马鞭草，它就是一种宝。小的时候在路边随处可见，现在已经很少见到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马鞭草的话，它非常的好认啊。它的这个草啦，它这个花是一溜长的，这样长上去的。它这个花从上面一直开到下面，它的花的颜色呢有好几种啊。现在咱们这一种是最常见的啊，偏粉色，有一点带紫。闻起来的话，有一种淡淡的香味。它的叶片也非常好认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叶片呈卵圆形或长圆状披针形。它的茎是四边形的啊，也就是四方形的，它的茎也好认。马鞭草有很多种名字，其中也叫紫顶龙牙草、铁马鞭、白马鞭。马鞭草属于马鞭草科马鞭草属，是一种多年生草本植物。马鞭草的花期在夏季和秋季之间啊，如果把它和薰衣草放到一起的话，那就更容易区分出马鞭草了。